周兴哲为了新歌，至少我还记得，首度自导自演拍 MV， 在片场东奔西跑，忙得不可开交。不过他不畏惧新挑战，还说听到工作人员评喊导演有种责任感。另外歌手白安则因为拍 MV 太投入，不小心撞伤脸，敬业态度满分。神情认真，紧盯着荧幕。周兴哲首度自导自演拍 MV， 至少我还记得。频频和工作人员讨论想法，导完戏下一秒，马上小跑步回到演员身份，完全没有休息空档。周兴哲演的时候就看不到荧幕，所以可能每次就要结束之后赶快跑过去。当导演这个梦一直是一个梦想，蛮喜欢大家叫我导演，大家导演，导演这个导演什么什么。由于女主角是中法混血儿，周兴哲更全程用英文沟通，展现超强语言能力。放饭时间终于到，周兴哲吃的却是没有面的榨菜肉丝汤，还有猪排饭上面的蛋和洋葱。周兴哲最近在健身，所以淀粉会比较容易胖，所以非常的痛苦。中午到现在我吃了2个温泉蛋，然后1包综合坚果。饮食克制3天，已经瘦了1.5公斤。虽然拍摄辛苦一样忌口，同样敬业的还有歌手白安。拿着摄影机拍日常，却意外被撞伤，在脸上留下疤痕。白安拍摄《一日一生》MV， 把中的好友找来，呈现最真实的一面。白安，反正互相撞，他就整个往我脸上打。我写歌主要真的是用钢琴写的空档等待时间，弹钢琴抒压。不过正式拍摄时，却不小心弹错。白安，反正 MV 都可以剪啊哈哈，因为也没有很多时间练琴，我就昨天练了一下。片场随手拿起吉他，就和好友哼唱起来，展现音乐才华。歌手为了画面卖命，或尝试新挑战，透过幕后直击，看见私下他们的真性情和敬业。